推动环保，佢哋都一直企喺最前线。香港赛马会由2019年开始，已经停止使用即弃塑胶餐具，除咗中式汤匙，其他餐具都以可持续物料制造嘅环保木餐具代替。而外卖餐盒嘅材料就转用甘蔗纤维植物原料，同时已经停售塑胶樽装水。现时马场、骑术学校等等都设置咗饮用水设施，总数加埋有成85个。另外，由佢哋兴建同埋管理嘅彭福公园，过去一直扮演住沙田市肺嘅角色，每个月访客超过15000人次，亦系受欢迎嘅宠物活动场地。公园嘅生物多样性都一直备受公认，更加系白鹭同埋唔同候鸟嘅栖息地。未来公园会进行优化，提供全新以及更佳嘅游乐体验。我哋一直同大家携手建设更美好社会，喺多个范畴履行环保责任同埋推广环保，请大家都一齐为绿色香港出一分力。而绿色金融系引领未来全球金融业发展嘅主要动力之一。为了争取在2050年前实现碳中和，金管局和其他金融监管机构以及政府部门合作，推动绿色及可持续金融发展，协调推进金融业应对气候变化的风险。而香港亦是政府绿色债券计划的先驱，为了回应市场的需求，政府绿色债券计划的借款上限会加码1倍至2000亿港元，计划未来5年会因应市况再发行合共1755亿港元的绿色债券。另外，为了提高大众的意识，政府都计划推出零售绿色债券，令市民可以亲身支持本港的绿色及可持续发展。可持续发展和大家息息相关，我们会和各界携手合作，推动可持续金融，不断地提升香港绿色金融的生态圈，去应对气候变化风险和把握当中的发展机遇。